兴隆勇士新年轻，兴隆勇士新年轻，重返荣耀总冠军，重返荣耀总冠军。大声一点，大家好！重整旗鼓，全力拼！重整旗鼓，全力拼！再创巅峰，兴隆牛！再创巅峰，兴隆牛！再见。好，谢谢。那因为，费球队长其实个人蛮讶异的，不过在这里还是谢谢那个教练团的推荐。我会好好做，把这个工作给做好，因为这是教练给我的责任。也希望呢。我们大家能够好好的配合，然后今天打出一个好。我记得几年前我当队长的时候啊，有不错的回忆啦哦，就是好像拿了一个拿总冠军，希望呢今年能够再来一次，好不好？大家一起努力，谢谢。好，哇，你为什么没够呢？哈哈哈哈哈。第二次副队长，新年开始还有新的希望，然后一起努力，我要辅助那个队长，如果什么事再尽量问队长、副队长这样，新的开始，加油啊！兴隆牛队这个礼拜在台中正式开训，希望能够在本命年扭转乾坤，拿下好成绩。我觉得，因为滚熊神派讲过一句话，他每一年都把他自己当作是菜鸟的第一年，所以我觉得不管是第几年，对我来说，我都会把他当作是用第一年的心态来学习这样。所以我们在这边还有球打的话是行，那我们要更珍惜，说好好的经营下去。他们两个人他们会讲哦，因为我们早上有上课啊，上那个未来一位老师的课，今天早上来帮我们上两个小时。如何面对媒体记者？那我觉得上完之后还蛮有效果的。他们两个就是一个最好的例子。经过早上的课程之后，三小福马上变成三位讲话稳重的球星。今天的春训，除了以往的开训仪式之外，牛队还特别找来了美女主播李怡慧帮球员们上课，教教大家面对媒体的诀窍。对，他刚才回答的时候是这个表情。可是因为哈，老实讲啊，因为如果你今天对报纸是这样子的话，无所谓，球迷不知道。可是你今天你用这个表情对着镜头的时候，有没有变形？新同学林英杰脸臭臭的错误示范，要让怡慧来好好教导一下。没有，我是真的会害怕。可是你现在这样子整得很自然，很棒。他其实在流汗。访问流汗。当然怡慧也教我们一些接受访问的技巧。我觉得这一场那个这个教育课程啊，收获很大了。谢谢公司还有未来给我们这个机会，能够学习这样子一个技巧。谢谢。上完课吃饱饭，随后就要进行下一个课程，全队一起践行去散步到山顶。还不错，刚吃饱来散步，真的是很好的运动。你现在不是要被抽吗？还好啦，其实是心肺的，其实没有什么问题啊。对啊，慢慢走很轻松，当然没有问题，但是经过50分钟的散步，开始做操暖身热烤身体后，接下来魔鬼训练就正式展开。刚刚全队走上山，现在则是要跑回去，就连总教练徐真明和东哥黄宗毅也跟着大家一起冲刺。这一场2009年狂牛开训马拉松大赛，最后就由2年级生沈福伦抢下了第一名。没有感想，我年轻要跑快一点，很喘。牛群们全力冲刺，备战即将到来的职棒20年新球季，不但要摆脱垫底的臭名，还要瞄准总冠军奖杯。各位棒球周报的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我是兴隆牛，今年的队长郑兆豪。我是副队长蔡宗南。反正就新的希望啊，新的开始，然后希望球队有好的成绩，这样子，对啊，这是最重要的。我承尽自己的最大的努力啊，然后把球队带起来啊。如果打地棒，或是不管打哪几棒，干嘛的，我希望可以把球队带起来，
然后朝总冠军迈进这样。当然，最受瞩目的谢嘉贤、林奕杰、沈玉杰、邓思阳等多位新同学，也首次穿上牛队战袍，为新球季做准备。那其实第一次来这里的时候，觉得说哇，这地方就蛮偏僻的。可是后来觉得练球本来是需要这种环境的，因为你比较不会有那种其他的想法，说想要去跑去外面啊，还是说去做什么事情啊。所以我觉得这个地方蛮不错的。其实信心一定有嘛，因为外界一直讲我们的阵容很好嘛，那还是要努力啊。因为各队也是都在春训嘛，练的都一样啊，就是要比人家更努力才会有更好的机会。其实每队也是有强棒啊，还是要去面对的啊，不要说为了没有碰到他们两个强棒，其实各队的强棒也很多啦，对啊，像杨森那时候比贝坦了，那像你看陈金峰啊、林志胜啊或者彭振明啊、曾志远。像他们也是强打者啊，对啊。杨森超在打打我，我把他打到就把他打到菲律宾去，打回日本，对啊。2000年的兴隆也曾经吸收到许多优秀的好手，并且马上打进总冠军战。今年再次大进步，有机会战绩二度大跃进。但是对于这些经历两次解散风波的老将们，心中却充满感慨。当初来的感觉像是希望在牛队可以有一些作为这样子啊，那时候那一年牛队的成绩好像不太好，那总希望说换到一个新的环境可以为这个球队做一些什么事情这样子。两次的差别啊，那时候还是 rookie 啊，然后就觉得就是跟他们进来，然后我说真的没有什么很特别，不过这次我已经算是在这个球队带了将近10年的球员，所以看到他们进来的时候，我当然很高兴他们能够加入我们啦，但是这也反映出我觉得我们职棒界的那个吧一些问题，对，为什么经过前一次的这种经历之后又发生这一次这样子球队解散的这种风波啊，我觉得这个从大方向来看是真的需要检讨了，想的东西会有点点不一样吧。对，那还是说希望这个环境可以更好一点啊，不要再让这样的情况再重复的发生了。挥别球队解散的噩梦，乾隆金的选手们更加珍惜能够继续打球的日子，找到新东家，重新回到最爱的棒球场。他们要把过去没有完成的总冠军梦想跟现在的牛队战友们一起实现。有了这么多超强生力军加入，新球季的新龙牛一定会让球迷耳目一新，也许明年球季就有机会再次看到荧光绿的彩带在球场上飘扬，